排超半决赛，江苏女排输在后排，上海被打成四不像后要一起出局。排超半决赛，江苏女排输在后排，上海打成四不像后要一起出局。半决赛第一场以后，我们曾经鼓励过江苏，希望他们能够出豁的出去，然而第二场比赛他们的后排线就变成了一地鸡毛，虽然表现得很积极，却毫无章法，又无呼应，要么几个抢在一起，要么相互让球，由此可以看出他们平时的训练要么敷衍卸责，要么摆了个训练的样子。他们在做样子给球迷看礼，根本就没有达到训练的目的。再加上上场的队员显得极度笨拙，似乎全部被无情的绳索捆住了手脚，毫无灵性可言，思想不集中，力量不集中，精力不集中，当然就没有任何斗志可言，他们的自信被天津彻底打没了。江苏篮网往往能破坏对方进攻，大大减轻地板防守压力。但江苏篮网有一个很大的漏洞，双臂在拦网时张开过大。这虽有助于增大拦网面积，对于李盈莹这样打线路的攻守有一定限制作用。但这样也造成中门大开。我想上一场张常宁在用脸拦网后，陈友泉主教练一定注意到了这个问题。这场江苏篮网多次被突破或打手出界，对天女进攻限制极为有限。我认为这不是水平问题，而是战术问题。天女抓住了对手技战术漏洞取胜。值得注意的是，江苏队有各级国家队的主力，而且与国家队技战术极为相似。郎导应该注意这个问题。本场比赛姚迪传球大胆，但质量还有待提高。后面换上杜青青，说明对方命门已在天女掌握，已经不需要杨毅来保证一传和防守质量。陈友泉主教练已有十足的把握赢下比赛。本场 MVP 归属于王源源，这对本场比赛是一个很好的讽刺。本场天女主攻手对着篮网人头上打就行了，小诸葛整场都没有针对这个问题做出改变。副攻拿 MVP 很难的，王源源很不容易。上海队现在北汽女排打成了四不像，在开赛以前我们曾经暗示过上海队想办法通过快节奏突破，其实是让他们重用重会，在这个节奏的基础上进行配置，也只有这样才有可能找到战胜北京队的一线契机。然而上海队在主攻线用张一铲和杨杰，我都不知道这是为何。既然上海女排要继续高举高打的路线，引进孙海平和胡明远就是典型的一步臭棋，因为几种不同节奏的队员捏合在一起，如果不能形成趋势的话，相反的相互剥削。所以如果上海女排以张一铲和杨杰主打主攻线的话，就应该引进可以成就高球的二传，而不是以快球为主的二传。
然而，上海队引进的是孙海平和胡明媛。我们原以为上海队教练组准备步美国女排后尘，通过快节奏突破，然而最后变成了一个四不像，变成将自己的短处无限放大，相反的克制自己的强项，说明上海教练组的引援思路是混乱的，智囊团是低能的。也许有人会说，在第二场比赛上海和北京打成了3-2，其实这样的一个结果只能说明一个问题，那就是北京队完全掌控了比赛节奏和比赛结果，在肆无忌惮地战胜上海女排。因为它根本上就不是实力的体现。对此，大家怎么看？